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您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只要粉周深够久，就会发现新歌上线时状况百出，粉丝评论超级有趣。提到周深，第一时间就会想到这个词，永不定义。是的，周深虽然嘴上说着没有太多的惊喜，但是总是会在各种歌曲和舞台上给大家带来惊喜。从一个安安静静站在舞台上唱歌的站桩输出歌手，到如今的唱跳型实力歌手，从治愈性的抒情歌手，到现在的风格多变的宝藏歌手，就是这样一个不能被定义的歌手，给大家带来了太多的惊喜与感动。如果说周深的曲风是独特的存在，那么他新歌上线时也是一种独特的存在。一般新歌在平台上线，粉丝都会提前得到消息，做好接生的准备。但是周深新歌的降临总是让人猝不及防，状况百出。只要歌迷粉周深的时间够长，这种奇怪的现象都是会经历的。来看看网友的评论，周深家的娃怎么说念，有接生丢了的，有在产房迟迟不出来的，这下好，还有不声不响自己走出产房的。简简单单的几句话道出了周深新歌的三种不同情况，和他主人一样不按常理出牌。粉丝化身可云，寻找新歌宝宝，还记得新歌问花上线的凌晨吗？全员守在产房门口等待着他的降临，但是过了好长时间一直不见问花宝宝的出现。美刚瞬间化身可云，寻找新歌。周深凌晨上线，无情的嘲笑生米，刚收工的我劝你们早休息，哈哈哈哈哈哈。可云竟是你们自己，晚安，早休息。生米也不甘示弱，以同样的姿态嘲讽周深，宝贝，问花不愧是你的孩子，和你一样路痴，说好的时间上线竟然也可以迟到，这种情况应该不多见吧。找到了难产的新歌宝宝，新歌夏日有晴天上线时又是另一种状态，生米手在产房门口焦急地等待着，谁知道这是为难产的宝宝一点点慢慢地生出来。在等待孩子的同时，谁知他换个英文名字出来了。大家好不容易发现了这个英文版的夏日有晴天，点开之后又是另外一种情况。暂无歌词到有歌词但不支持滚动，真的是一位难产的宝宝，生产过程极其艰辛。不过能一起见证一首新歌从有到无，从不足到强健，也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悄无声息的出生，猝不及防的塞回娘胎，要说最令人吃惊的莫过于新歌生而为营，在大家都不注意的情况下一下子就生出来了，在大家都关注的时候又一下子没有了，瞬间好多人的心情由开心转为郁闷，听歌听一半太难受了。不过幸亏没有让大家等太长的时间，等到凌晨的时候生而为营再次重新上线了。在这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三首新歌都出现不同情况的难产，但是首首都是惊喜，问花则是周深与电影白蛇的再度合作，夏日有晴天则是周深圆梦的瞬间，生而为营则让我们看到了周深事业更加成熟的一面。周深的歌声响彻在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赛场，生而为营，勇往前闯。天籁歌手，宝藏男孩周深化身酷玩大师，即将助阵电竞北京2021王者世冠总决赛，生而为营，勇往前闯。他那空灵绝美的歌声将要响彻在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赛场。小编注意到闻的此讯，众多网友和粉丝生理欣喜若狂，激动啊，开心啊，生而为营，勇往前闯，没想到没想到，我粉了一个宝藏，发现了一个永远也挖不完的金矿。是啊，生你说的太棒了，周深啊周深，生而为营，勇往前闯，此生最好的运气就是遇见了你，此生最大的欢喜就是等到了你，你的歌声打开了我沉寂良久的世界，激活了我的梦想，就像如今的快递到村达户，激活了农村广阔的大市场，我活了。你的歌声时常会响彻在我的耳旁，周深的歌声又响起来了，瞄准了方向，别管我多疯狂，倒数的冥想引爆出这一枪，任我快如箭一样飞起来，人生如歌，一声惊鸿，天籁歌手周深歌声既出，万山无阻，太燃了，让人听得激情澎湃，热血沸腾。
让血脉拖着心跳来见胜败，我要生而为赢，不败。淌着热血，一望无碍，就算伤口绽开燃爆了，周深的歌声燃爆了，生而为赢，勇往前闯，周深的歌声响彻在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赛场，我要生而强悍，不败，滚烫的心，骁勇澎湃，听我生而为赢，呐喊符文耳麦，护住天灵盖，这空灵婉转的绝美高音，分明是变声器都压不垮的神仙嗓音，如此豪迈，生而为赢，勇往前闯。作为酷玩大师，周深助阵电竞北京2021王者世冠总决赛，不但演唱让人怦然心动的生而为赢，还将现场微光海洋向日出的方向远远的眺望，告别了海港，扬起了帆，我就要起航，面向朝阳，淡淡的金黄将你晕染，如诗画的模样，生而为赢，如此激情澎湃，豪情万丈，而微光海洋是如此浪漫，如此唯美，用心听潮汐的呼唤，穿越了狂风和骇浪，迷航的旅途太漫长，你站在礁岸，手中那盏飘渺微光，暗夜的希望想化作天空，化作海洋，带你去任何地方。周深演唱的微光海洋萦绕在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赛场，生而为赢的风格与微光海洋的风格迥然不同，果然没有周深驾驭不了的风格，生而为赢，勇往前闯，周深的天籁仙音好听到爆，萦绕在上心耳旁，想化作飞鸟，化作骄阳，为你指引着方向，爱的牵绊成为照亮彼此的光，清澈眼神透出那份倔强，传递给我无尽的力量，乘风浪飞越过阻碍，在一起和命运对抗。小编刷了好几遍生而为赢与微光海洋，脑海里闪现着周深星光闪耀的舞台，忍不住赞一声，周深真棒，果然是深深迷你一家亲。获知周深助阵电竞北京2021王者世冠总决赛，有才的生你上线了，见过高山，见过海浪，见过花开，见过月光，直到看到你笑的样子，听到你美妙的歌声，我才驻足，生而为赢，生而强悍，希望你不忘初心，心中有梦，向阳而生，披荆斩棘，勇往前闯。小编又刷到了周深的硬核电竞 MV， 又一次让人心动了，硬核电竞 MV 太带感了，解开心中的一层层枷锁，也许会露出生活留下的伤口，但那不过是我们前行路上的勋章。是啊，胜利者的渴望才是最漂亮的倔强，我们都是强悍者，我们都生而为赢。看得出来生你激动了，周深助阵电竞北京2021王者世冠总决赛，歌声响彻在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赛场，也响彻在我的耳旁，生而为赢，勇往前闯。看得出来生你的眼里又闪起了泪光，知道你很累也很忙，无论何时如果你想找个人说话，那就说吧，记得有千千万万万万千万的生你会和你热聊，会和你互怼，记得到时不要随意关闭客户大门，记得把惊喜分享。我希望无论多少年以后，你的歌声始终都能在我左右，我可以坐在摇椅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，听着你的歌依然上头，再聊聊从前日子，再听一句你说的话，生你是我一生的。吃瓜不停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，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，同时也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